那上一堂课呢，我们主要是讲到第59页的最后一大段，就提到说呢，就是瑜伽现前呢，它又分为声闻的瑜伽现前、独觉的瑜伽现前以及大乘的瑜伽现前呢，然后由此稍微讲述了就是5到10地的内容。那接下来呢，我们就看到59页的最后一行。那讲到说，据说自证现前与瑜伽现前呢，必须是异现前。那就这里就提到呢，自证现前还有瑜伽现前呢，它为什么必须要是异现前呢？因为第一个呢，这两者呢都符合我们之前呢在第58页呢讲述异现前的现象的时候有提到说呢，由自之不共真上缘一根所生。那我们知道说，自证现前呢跟瑜伽现前呢，它都不可能由5根所产生，所以呢，它一定是由它自己的不共真上缘呢，一定是要投由一根所生，所以它的不共真上缘呢，一定是一支，不可能会是根支，所以呢，由自之不共真上缘呢，一根所生，而且同样呢，无论是自证现前或是瑜伽现前也好呢，它也具备了异现前后面性相后面呢所讲述的，就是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那因为这两者呢都是符合这个的缘故呢，所以自证现前还有瑜伽现前呢，它必定呢要是属于异现前。接下来呢，我们来讲述一下呢，就是瑜伽现前瑜伽的字是什么呢？那这边呢，我们先来讲述说大乘行者，它分为哪3种不同的大乘行者。那一般呢，就是我们知道说，你要是称之为大乘行者的话呢，那你一定呢是要进入大乘资粮位之后呢，那才能够称之为是大乘行者。那至于说已经在安住在大乘资粮位的大乘行者呢，那其实也有分为3种。那第一种跟第二种呢，就是他一开始呢，第一种就是他先走声闻道，那在声闻道走完之后呢，那他才去入大乘的这一种大乘行者，那这是第一种。那第二种呢，就是他一开始他所走的呢是缘觉道，那等到缘觉道结束之后呢，他才进入大乘行者的这一种呢，那前面这两者呢，就是一般我们所说的回小向大。那第三者呢，就是他一开始并没有进入声闻道，然后也没有进入缘觉道，他一开始呢就透由修着七因果的教授，或者修着自他换，然后升起了菩提心，然后一开始就去入大乘的这种行者呢，那这是第三种。所以我们知道说大乘资粮道的行者呢有3种，就是一开始呢先走声闻道，然后再进入大乘资粮道的，还有一开始先走缘觉道，然后再进入大乘资粮道，以及一开始呢并没有走小乘道，他就是直接去入大乘的行者。所以大乘资粮道的行者呢分为这3种。那在这里呢，就是我们在讲到说，一开始走声闻道，然后再进入大乘道，或是一开始走缘觉道，然后再进入大乘道呢，那又分为2种。那第一种呢，就是他已经成就了小乘，像是声闻阿罗汉之后呢，然后才去入大乘的行者，或者说呢，他还未进入就是小乘的阿罗汉，他在小乘的有学道的时候呢，然后就转而进入大乘的这种也有。那缘觉也是同样的，就是他一开始呢，就是成就了缘觉阿罗汉之后呢，然后才进入大乘道，或者说呢，这是一种。那第二种呢，就是他尚未成为缘觉的无学道，就是还未成为缘觉阿罗汉，那只是在缘觉有学道的时候呢，就转为大乘的。那当然呢，这是就是在后面学现观的时候呢，会有一些争议的地方，因为呢，像在《入中论善显密书》呢，就只有说像是声闻和缘觉呢，它就一定呢要走完神道或是缘道之后呢，才有可能回小向大。那这边呢，我们就先不讨论。我们先不讨论这一点。那总而言之呢，就是我们知道说大乘道呢，就是可以分为说你成为小乘的阿罗汉之后呢，然后再进入大乘资粮道的这一种呢，那成为小乘阿罗汉再进入大乘资粮位的这一种大乘资粮道的行者呢，他是圣者。为什么呢？因为他自己本身已经是阿罗汉的。因为他在未进入大乘道之前，他已经是小乘的圣者，所以像这一种呢，就是先走小乘，然后再进入大乘，就是已经成为小乘阿罗汉之后呢，无论是缘觉或是声闻，那在进入大乘的这一种修行者呢，这个资粮位的行者呢，他们呢也是圣者，他们并不是凡夫。那为什么这边要讲这个呢？那就是提到说呢，区别于这两者，那一开始呢，就是修七因果跟自他换呢，进入大乘的这一种大乘资粮位的这个行者呢，他在大乘资粮道的时候呢，他并不是
圣者，他只是凡夫。那讲这个的原因呢，就是说那像这个一开始就进入大乘的这种大乘资粮位的行者呢，那他心绪中的他心通是否是瑜伽现前呢？就是他心绪中的他心通呢是瑜伽，那同样的呢也是现前，但这个他心通呢是否是瑜伽现前，并不是。为什么呢？因为我们讲到说瑜伽现前呢一定要是圣者心绪中的现观。那我们也提到说瑜伽现前的瑜伽两个字呢，它所代表的意思就是道的意思。那所以同样的，一开始就进入大乘的这个大乘之两位行者，他心绪中的他心通呢是属于道，那同样还是属于现前，他是瑜伽又是现前，但是呢他并不是瑜伽现前。以上呢所讲的呢是关于就是在讨论瑜伽现前时候呢会讨论到一个问题。那第二个会讨论到的问题呢，就提到说就像是圆觉呢和是声闻圣者呢，他们心绪之中呢就是证得无常的这个现前呢是属于瑜伽现前。那同样呢大乘圣者心绪之中呢证得无常或者说人无我的这种现前呢是属于瑜伽现前。那这边所要讨论的呢，就提到说呢，像是声闻或者是独觉呢，就是在见道位或是修道位的声闻或是圆觉圣者呢，他们心绪之中证得人无我的了知呢，它不一定呢会是瑜伽现前。为什么呢？就是我们可以说呢，声闻圣者还有独觉圣者呢，他们已经现证了就是人无我。但是并不是说他们心绪之中所有证得人无我的了知呢，全部呢都会是现前证得。为什么呢？就是他虽然说已经现证了就是人无我，但是呢他心绪中证得人无我的了知不一定会是现前，因为他除了现前证得空性之外呢，他的心绪里面也有透有异共相去证得人无我的这个了知。所以呢他心绪里面呢证得人无我的呢，并不是全部都是属于以离分别的这种心事，因为他的心绪里面呢，还是有证得人无我的分别心。虽然说他自己本身已经现证了空性，但是不表示说他心绪里面所有的了知呢，都是现证空性，就是证得人无我的了知呢，都并不一定是现证人无我的这种了知，因为他也有透由分别心去证得人无我的这种了知。那这个概念呢，在地道里面呢是很重要的。那同样呢，我们这边在讲述瑜伽现前的时候呢，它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就是圣者心绪之中呢，圣者心绪中有能够现证人无我的这个了知。那他现证人无我的了知呢，一定是瑜伽现前，但是他心绪里面呢证得人无我的了知呢，不一定是瑜伽现前，因为呢他在证得人无我的时候呢，还是有可能透由现前去证得，那也有可能呢透由分别去证得。那透由现前去证得的这个呢，就是属于瑜伽现前，但是透由分别呢去证得的这种呢，就不属于瑜伽现前。关于瑜伽现前呢，那还有第三个就是争议比较大的呢，就会提到说像是佛圣者心绪中的了知呢，是否都是瑜伽现前呢？那有这个问题的讨论。就比如说呢，佛圣者的眼知，或者说佛陀的眼知，那它是否是瑜伽现前？那有承许的一派，也有不承许的一派。那在讲到说眼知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可以把五种根知都放进去。那同样的呢，承许智正分的学派呢，也可以把智正分放进去，就可以讨论到说佛陀心绪之中的五根知，还有说智正分呢，它是否是瑜伽现前，还是说它并非是瑜伽现前的？那这里呢，就是有两种不同的承许方式。那有一派呢是承许说佛陀的五种根知呢，还有智正分呢，它并非是瑜伽现前。为什么呢？它不是瑜伽现前的缘故呢，是我们之前有讲到说，凡是瑜伽现前呢，它一定呢是要透由修力所成，就像定义所讲到的，它是要透由不共真上缘止观双运三摩地所生。那佛陀的根知还有它的智正分呢，是不需要透过不共真上缘止观双运三摩地所生。因为我们讲到说瑜伽现前呢，它要么就是透由修力，要么就是透由你修行，像是透由止观双运三摩地，或是透由闻思修等等的所生的这一种才叫做道。那像佛陀的五根知还有智正分呢，它并不是
透由修历所成的。因为我们知道说古特伽罗呢，它要是具备五根的话呢，它这五根所产生的五种根枝呢，它是不需要透过其他的修历，因为出生的时候呢，它自然就具备了，它不需要特别去，它并不要特别去修才会产生这种根枝。那同样呢，承许至正分的这一些学派呢，他们同样也是说，你只要是了知的话呢，你必定会有个至正分，所以至正分是不需要修的，它本身呢就会拥有的。你只要是出生之后，至正分是必然会升起的，它并不需要透由修历所成。那因为它不是透由修历所成的缘故呢，所以就不承许它是道。那既然不承许它是道的话呢，就不会承许说它是于邪现前。所以不承许佛陀的五根支以及至正分呢是于邪现前的这个学派呢，它自然而然呢就不会承许说佛陀的五根支跟佛陀的至正分呢是属于是道。因为只要是道的话呢，它就不一定要透由修历所成，但是以上两者呢是不需要透由修历，它本身呢就是具备这样子的能力。所以呢，虽然说它也是现证一切法，但是呢，它并不是一切遍智，不是道，不是于邪现前。那这是不承许佛陀的五根支跟至正分呢是于邪现前的这个他们所承许的原因。那另外一派呢，就是承许说佛陀的五根支呢还有至正分呢都是属于道。它是属于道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佛陀的五根支呢还有至正分呢，它也是一切遍智。为什么一切遍智呢？因为它可以证得一切法。佛陀的眼知、耳知、鼻知，它是能够现证一切法的，所以它也是属于一切遍智，因为它了知一切法。它跟我们凡夫心绪之中的根知呢是不一样的，因为凡夫心绪之中的像是眼知呢，它就只能了知色。那同样的耳知呢，只能够了知声之外，它没有办法再理解到其他，或者说没有办法再证得其他的外境。但是佛陀的五根支还有至正分呢，它是能够现证一切法的缘故呢，所以它也是道，也是属于于邪现前，所以是有这一种争议。那对于说就是关于于邪现前的一些问题呢，那我们现在呢就先暂时讨论到这边。那接下来呢，我们看到60页呢的第一段的部分，然后讲到说呢，上述诸性相呢是根据经部中的观点。那唯识中还有说于邪行中观系，也就是于邪行中观秩序派呢，则主张现前的性相是以离分别，且由坚固之习气所生的了知。那这里呢，就讲到说呢，就是上述所讲的性相呢，就是提到说现前的性相，我们讲到说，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呢，是属于现前的性相。那如是阐述现前性相的呢，是四部宗义里面经部宗他的观点是，经部宗他承许这样子呢，叫做现前。但是呢，这种承许的方式呢，对于唯识宗还有说于邪行的中观师，那于邪行的中观师指的呢，就是指于邪行的秩序派的这一些中观师来说的话呢，他们并不承许说就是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呢是现前的性相，所以呢才会提到说他们所承许现前的性相呢叫做以离分别且坚固习气所生的了知呢，具备这样子的条件才叫做现前，而不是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呢叫做现前。这一点呢是他们所不同意的。那为什么说呢？就是唯识中还有说于邪行秩序派的行者呢，他们并不承许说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呢是现前的性相呢？因为呢，比如说我们讲的说直色的眼知或是直身的耳知呢，那这个无论是秩序派，无论是经部宗或是唯识宗，或说于邪行秩序派呢，这三派同样都承许说凡夫心绪之中直色的眼知、直身的耳知呢，它是属于现前。这一点呢是没有意义的，就是大家同样都是承许的。但是呢，虽然说都承许说它是现前，但是呢，只有经部中呢承许说凡夫心绪中的直色眼知呢，它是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对于唯识中还有说于邪行的秩序派行者来说呢，他虽然说承许说凡夫心绪中的直色眼知是现前，但他并不承许说这个凡夫心绪中的直色眼知呢，它是不错乱的了知，因为他承许说凡夫心绪中的直色眼知呢是错乱的。所以对于经部宗来说呢，他认为说凡夫心绪中的直色眼知呢它是不错乱，但是对于经部宗还有唯识行
唯识型秩序派行者来说呢，对他们来说，直射眼知呢是属于错乱知，那这就是两者最大的争议。那所以呢，我们可以知道说，唯识中呢，还有瑜伽行秩序派的行者呢，他可以承许说，现前呢其实是可以具备错乱的了知，只要是现前呢，它并不一定是不错乱的了知。为什么呢？就是以他们是怎么解释的呢？为什么解释到说，直射眼知或是直凭眼知呢，它也是错乱的呢？它错乱的原因在哪里呢？那其实这个我们去做思维的时候呢，就是跟我们一般的思维其实是蛮相近的，因为他们承许说直凭的眼知呢，它是见到外境成立的，它是在显现境之上呢，它是显现外境成立的。那怎么说呢？比如说我们现在凡夫心绪里面，就比如说我们的桌子，那桌子上面如果放一个瓶子的话呢，那我们眼知呢，就是以唯识中还有瑜伽行秩序派来说呢，就是我们的眼睛呢，在看到瓶子的时候呢，显现瓶子的时候，我们自然而然会觉得说，瓶子它本身就是在那边，因为这个瓶子的存在，它不需要观待的眼知，它跟眼知的存在是两者完全不相关的，它本身外境就是成立，因为看到桌上有瓶子的时候，就会说，哦，这个瓶子本来就在那里的。那桌上没有瓶子的时候，自然我看不到，所以你会觉得说，瓶子的存在跟眼知这两者呢是完全没有关系的，它本身就是外境成立的这一点。那所以呢，这个对于唯识中还有说对于瑜伽行的秩序派来说呢，他承许说你直凭眼知呢所看到的呢，这个是现前，但是呢它并不是不错乱的。为什么它不是不错乱的呢？因为它是错乱的，因为它把非外境成立这一点呢，然后把它看成显现成外境成立这一点，所以在显现际上呢，它是属于错乱的。所以呢，它承许就是现前知呢可以是错乱的了知。那这个呢，就是为什么唯识中跟瑜伽行呢，它不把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呢放成是现前性相的原因呢，就是在这边。所以呢，对于唯识中呢，还有瑜伽行秩序派的行者来说的话呢，他并不承许说色呢，它是直射眼知的所缘缘。为什么呢？因为如果说色它是直射眼知的所缘缘的话呢，那就变成说你直射眼知，它是要依靠着色，它才有办法升起。那这样子色和直射眼知两者呢，会变成因果的关系，就是色是因，先有了色之后呢，然后才产生了直射眼知，所以这二者呢会变成因果的关系。那如果说色和直射眼知是因果的话呢，那它们就会变成直相异。那如果是直相异的话呢，那这一点对于唯识中或者说瑜伽行秩序派来说呢，他们是完全不承许的，因为他们承许二取空的缘故，所以他完全没有办法承许说色是直射眼知的因，因为如果一承许，他们两个就是直相异的。但是以他们的中义来说呢，色还有直射眼知两者呢，它应该是直一的，而不是直相异的。所以呢，这个缘故呢，他就没有办法去安立说色呢是直射眼知的所缘缘。所以那这个时候呢，那他如何去安立到说，那色和直射眼知它是如何产生的呢？那就提到说，色还有直射眼知呢，都是依靠着他们的习气，它是由同一个习气所产生的，所以才提到说呢，以离分别且由坚固习气所生的了知呢，把这个放为是现前的性相。那原因呢，就是在这里。所以呢，我们知道说唯识中还有瑜伽行秩序派呢，他在放现前的性相的时候呢，并不是像经部中讲到说，以离分别且不错乱的了知，而是放了以离分别且坚固习气所生的了知。所以呢，从这边呢，我们就可以去回推到像是之前我们所放的根现前、意现前、自证现前，还有瑜伽现前呢，对于说唯识中还有说瑜伽行秩序派来说呢，那它后面呢，就是他在放性相的时候呢，就要把以离分别且无错乱的了知呢，改成以离分别呢且坚固习气所生的了知。这个呢是同理可以去理解的。